今天我们来到全国最大的花鸟鱼虫市场，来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鬼。我们先来水族馆看看水族馆里面有什么鬼。一家巨大变异巴西的龟店，我们来看一看。最帅的就是这只20年原种大鳄龟啊！你看它居然会转过来看我啊，梦中情归了。我们欣赏一下这只水中巨兽霸气的姿态，真不愧是水中活雕塑啊！哇！你进店第一个就是一只变异的白化巴西和一条眼镜蛇雷龙。这边这一排呢，全部都是梵高变异巴西啊，有美系梵高、日系梵高，有单基因的梵高。懂行的说说这缸能值多少钱？我身后的这一缸呢，基本上都是雪影变异巴西啊。在整排缸的右下角有一只黑巴悖论。再看看这些雪影变异巴西龟，一个个的小单肩啊，孤傲且不可一世的仰望天空。这对红眼睛还挺帅。这些是潘多拉血统的变异巴西，看起来啊和雪影差不多。这一面墙的变异巴西龟啊，水质看起来就舒服很多了。那么这些是哪一个品系的变异巴西龟呢？你们猜得出来吗？这边这一缸呢是单基因悖论变异巴西龟，而这一缸啊是果冻悖论变异巴西龟。它和单基因悖论的区别，你们看得出来吗？这是我们找到第2家专门卖龟的店啊，我们一起来看看这家有什么龟。看这只大鳄，它的这个脑袋比我的一个拳头还要大啊！这只大鳄头上有点绿，看来它生活还过得去。这还有2条鱼啊，在这揪龟背上的水藻呢。这是一只变异大鳄啊，店主给它起名变异哥斯拉巨兽，有点想象力。它好像独自一个人有点 emo。而这边啊是2只变异大鳄龟啊，你看它俩面对面一起 emo。这只大鳄就很开心的在钓鱼啊，你看它退化后的舌头像红色的鱼虫一样在扭动，等鱼来吃。可惜啊就没有鱼，它钓了个寂寞，一会儿估计也得 emo。你看这只佛鳄它就很开心嘛，一只面带微笑的小胖子，霸气又可爱。这只嘛，一看灯光就不是什么正经龟，粉色诱惑。哎呀，这只大鳄在面壁时钓鱼，这只大鳄怎么事？见了我就把嘴张开了，打算钓我？哎呦，这只龟的背甲的3条棱脊可真帅啊！这只大鳄有点活跃嘛，站得比我们小区保安还直。哦，你看它的姿态，抬头望天，有点水中巨兽的气质了。这2只大鳄看来有点不太对付，背对背谁也不理谁。不过该说不说，这背甲是真地帅。好家伙，这只大鳄绿得更彻底，爬缸底啊就像一个长满青苔的石头一样，背上毛茸茸的绿毛啊，想摸。哎，我发现了，它钓鱼在偷懒哎，你看它舌头都不扭动了，觉得像你上班的摸鱼的同事的，点个赞。行了，开局啊，我们算是捅了变异巴西龟和大鳄龟的窝啊。那么下期我们来看看还能捅出什么稀奇古怪的龟。